2000多年过去了，在皇陵后土之下，这战阵威严、气势恢宏、数以万计的兵马俑依旧栩栩如生。将士们手持兵器，身披铠甲，神情威猛，面朝东方，仿佛只要他们的统帅一声号令，这支威武雄健的大军便奔赴战场，再次展演出秦始皇气吞六国、威震四海、君临天下的霸王雄风。看过秦始皇兵马俑的人，无不为这被誉为世界第八大奇迹的地下大军所震撼。这里有将军俑、武士俑、会社俑、御守俑、战马俑，完全可以和同期的古希腊、罗马雕塑相比美。刘邦为人机警，雄心勃勃，不拘一格录用人才，得到部下的拥护。传说白蛇是秦朝的化身，刘邦斩白蛇表示反秦的决心。这个农民出身的起义首领率军向西攻打秦的心脏关中，他按照谋士张良的计策直逼咸阳，一路拂翼而西，宣布废除秦朝苛法，深得关中百姓拥护。此时秦二世已被杀，子婴为秦王，他投降了刘邦。公元前200，统一后的西晋王朝曾经出现过短暂的繁荣景象。公元280年，西晋政府颁布了占田克田制度，规定编在政府户籍上的每个成年男子和女子都可以占有一定数量的田地，并负担相应的田租。同时又颁布了户调制度，规定每户人家一年要交纳绢三匹、帛三斤。晋武帝比较注意休养生息，遇到灾荒之年就减免租税。贤明的地方官还重视发展农业，奖励垦荒。晋武帝还恢复了太学机构，制定了以儒家思想为指导的法律，这在中国法治史上是一件大事。西晋时期，各种手工业都曾有一定程度的发展。这些形式多样的西晋青瓷器，釉彩莹润，烧造技术达到了较高水平。然而，晋武帝作为西晋开国皇帝，目光短浅，只顾眼前，并不励精图治。灭吴之后，他懒淡于政事，一心追求游宴享乐。晋武化奢侈为荣，甚至互相斗富。最可笑的就是大司马的儿子石崇和皇舅王凯斗富的故事。他们一个用麦糖洗锅，另一个就用白蜡当柴烧；一个用丝绸做成四十里长的布帐，另一个就用织锦花缎做成50里的布帐。可见社会风气非常腐败。当时有人向晋武帝尖锐指出，奢侈之费甚于天灾。时人卢宝写了一篇《前神论》，加以讽刺抨击。只要有了钱，这位孔方兄，威可使安，死可使活，贵可使贱，生可使杀，凡今之人为钱而已。考古挖掘中曾出土过不少这类香薰炉，造型精巧别致，色泽光润。当时的贵族和富豪人家穿的衣服常用香料熏过，行走时香气扑鼻，男人女人都如此。
从甘肃酒泉嘉峪关出土的西晋早期墓葬中的墓门，采用多层拱券，结构复杂，高大坚固，全部用砖砌成，死后尚且如此讲究，可以想见其生前是多么奢侈。